三名女孩被改造成洋娃娃，无法控制身体，却拥有无比清醒的意识。包子今天带来的电影《恐怖谷》，一名游乐场保安在巡逻时发现旋转木马的椅子上放着一具穿着艳丽、打扮精致的女尸，她叫瑞塔，今年25岁，尸体被涂上了指甲油，还剪了头发，衣服也是全新的。按照被发现时的状态和地点分析，她算是第二个受害者。第一个受害者29岁，也是在当地的游乐场被发现的。调查人员发现，两个女性之间完全没有任何关系，受害者一个死于中风，一个死于脑出血，近两个月都在接受大量神经牵制类药物的注射，这类药物会阻止大脑与肌肉之间的信号，受害者生理上无法移动，精神上却有清醒意识，他们可以睁开眼睛，有听觉，可以感受到外界刺激。于是调查组开始分析，凶手可能具有医学背景，鉴于受害者身上没有任何形式的施暴迹象，并且生前被打扮得很精致，凶手极有可能是个女性。也就是在这个时候，他们又收到了消息，受害者身上穿的衣服全都是雪纺材料，并采取了特别的双线连锁的样式，再加上受害者身材都非常匀称和娇小，这让调查组觉得也许凶手是在找一个合适的人体模特。同时调查组从受害者家属的口中得知，受害者们都非常爱买衣服，有自己固定的购置衣服的商店，他们的身材尺寸很容易就能得到。另一边，娇小的丽塔从洗衣店出来后，发现一个胖女人正在艰难地搬东西，于是丽塔热心地帮助她将东西搬到了车上，结果一上车她就被电晕了。与此同时，另一具尸体被人发现，穿着一件合身的雪纺裙，头皮上缝着人造头发，这让调查组意识到也许又有人被劫持了。果然有人报案，昨天晚上丽塔从洗衣店出来后就失踪了，她同样是身材娇小，爱买衣服。此时在胖女人的家里，她将三个女人打扮得像个洋娃娃，让她们坐在桌子前喝下午茶，三个人都只能睁开眼睛惊恐地看着对方。胖女人离开后，丽塔拔掉了自己的注射器，慢慢往门口爬，突然间她的双腿离开了身体，接着双手也不受控制。不过好在是梦一场，丽塔醒来后动了动自己的手臂，慢慢的可以控制自己的身体。原来丽塔是一个糖尿病人，她对药物的分解方式和常人不同，这才得以控制自己的身体。她挣扎着拿到了电话，但这就是个摆设，根本没有办法打通。此时胖女人也回来了，她不得不坐回了椅子上。另一边，调查组来到了售卖娃娃的商店，向老板描述受害者被发现时的装扮后，老板立马想到了一款上世纪90年代十分受欢迎的娃娃。调查人员一看，确实是同一风格。他还在杂志上了解到，娃娃公司曾经举办过一项比赛，参赛者需要为娃娃化妆制作衣服，还需要写一段短语。虽然比赛办得如火如荼，但是因为评选出名次之后，发现前三名的短语却暗示了自己受到侵犯和暴力，比赛被迫终止。调查人员意识到凶手很可能就在前三名内，于是他们拿到了娃娃公司保存的参赛作品和短语，果然发现了其中一个女孩苏珊的参赛作品用的是双线连锁的样式。顺着这一条线索，调查人员查到了苏珊的医疗记录，发现她10岁时就接受了电击治疗，进行治疗的是她的父亲，他经营着一家专治问题儿童的诊所。父亲自述为苏珊做电击是为了治疗丧母之痛，并且他还长期为苏珊注射各种精神类药物。于是调查人员找到了苏珊的父亲，在调查人员的威逼利诱下，苏珊的父亲说出了自己曾经在妻子去世后侵犯了苏珊，并且在完事之后他送给了苏珊三个娃娃，娃娃从此成为了苏珊唯一的感情寄托。但就在三个月前，他撞见父亲把娃娃送给了其他女孩，苏珊情绪大为崩溃，父亲便让他搬到了一间郊区的房子内居住。拿到地址后，调查人员赶紧前往，此时苏珊已经发现了异样，她拿着一把剪刀，在调查人员进入屋子的那一刻抵在了丽塔的脖子上。调查人员就像哄小孩一样安抚着她的情绪，将从小陪伴她的娃娃交给她，这才让丽塔脱离了危险。接到通知了在外等候的同事，大批警卫和医护人员进入屋内，苏珊却只顾抱着自己最爱的娃娃。They won't take them away. I promise no one will ever take them away again.
影片来自《心理犯罪》第五季的第十二集，其中涉及众多受人瞩目的社会问题，也展现了一个可悲的杀人犯角色。长期的电击对他的大脑产生了不可逆转的伤害，加上父亲对他实施的暴行，苏珊只能将所有的感情寄托在心爱的娃娃身上。害死这些女人不是他的目的，但他又确确实实犯下了这些罪行。反观那个衣冠楚楚的禽兽父亲，或许能够因为主动供出犯罪事实而获得减刑，实在令人唏嘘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次再见。